别想了。你闻一下，饺子真香，会好起来的。好。嗨，大家都先别忙了，来吃点水饺吧。饺子来了！来，吃吧。我马上就完了。都把工作放一下啊！来，放这儿啊。辛苦了。哎呀，有个女朋友真好。哎呀，真是羡煞我弟妹也太贴心了，这吃喝还想着我们。来，啥馅儿啊？哎，弟妹买的啥馅都好吃。对，小曼，老张，来吃个饺子。什么馅儿趁热啊，猪肉白菜的啊。哎呦好，慢点，又没人跟你抢。好吃啊！大家趁热吃啊。谢谢。进展的怎么样了？还行吧。饺子哪来的？你包的？学校食堂买的呀。虽然没有叔叔阿姨做的好吃，但是以后我会去学，然后等我学会了之后，我亲手包给你吃。以你的贤惠呢，就算你不会包饺子，我也会娶你的。每一次我快要下坠的时候，你都陪在我身边。谢谢你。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那我也尽量不倒下。